梦里海底发着光，呼吸海里的营养，藏好人鱼的翅膀，陪着你在海里游荡。没你陪伴的晚上，对着雨林许愿望，能不能把你留下，在这片美丽的有我的海洋。风翻起海浪，人鱼在流浪，爱情的海洋，我们肆意生长，热闹海滩上，看日落月光为我们照亮，彼此温暖手套，像三寸月光捧在手心上，有太多愿望都还来不及讲，不如就这样陪着你翱翔在浩瀚的海洋，有你在的地方。您答应他了吗？月然，你就去把整理合同。好。你坐下。你怎么还是这么毛毛躁躁的？你是想让我答应他呢，还是不想让我答应他呢？答应他。为什么？回答我。我要让他一无所有。现在才看出你的愤怒，我还以为你早就抛到脑后去了。我从来都没有忘过，我这么努力的准备，就是为了能在创投会上胜出，得到项目的主控权，重新把江南影业拿回来。请您答应林志，给我复仇的机会。你当初求我帮你的时候就应该明白，复仇和写剧本都不可能一蹴而就。我明白，可是我真的不想再等下去了。明白，要知道你的机会只有一次。我问你，你现在有必胜的把握吗？耐心，总有一天你会站到他面前的。想不到地球上还有这么美味的东西，估计能入本公主的口。公主，如今我的能量晶还没拿回来，你能不能再给我点时间？等事情结束，拿回能量晶，我就跟你一起去找母族的兄弟们。你的能量晶不就是给了那个地球女人吗？怎么，你是不好意思开口找她要回来吗？这样吧，看在你请我吃肉的份上，本公主出马替你解决。子欣啊，余生跟我说，你是他在这里最好的朋友，你很照顾他，所以我替他谢谢你。但是，他不属于这里，我们身上有肩负着整个族人的使命，而且我们必须替族人找到水资源，你明白吗？我方便跟他找你说两句吗？当然。你要离开了？因为没有水资源，我的爸爸妈妈都离开了，族人也越来越少。为了其他族人，我不能让玉娇一个人去找水资源。对不起，子欣，说好的要帮你，可现在好像又什么都没帮上。别那么想，你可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怎么会有现在的我呢？你也救过我。其实我们很早之前就见过。就是他，我清清楚楚看见他长了尾巴，他一定就是那个妖怪。怎么上？把那个妖怪抓起来，送到公安局去。站住！救命啊！走！快走！放开他！放开我！快跑！原来你就是当年那个小男孩。
我一直不敢告诉你。当初，就是因为你为了救我才被我伤到，正是因为被我伤到，才得了鱼鳞病，才会被人嘲笑，更会被灵芝骗。对不起，西西。都过去了。那在你心里，你不用感到自责。过去的事儿，早就过去了。你能量晶啊，没关系，还不到白天。我们还有机会改变的，就是未来。所以我们2个人都要好好努力，为自己的未来而活。该你们2个人头了。第一次听李子欣的项目阐述，我觉得漏洞很多，不具备开发基础。不过，他在这么短的时间里重新梳理项目，对人物和情节都做了非常大的完善。我相信他有能力把项目做好。所以这一票，我投他。李子欣，该你投了。李子欣，你就不用投了，而且也不用数票了，因为这次 PK， 你赢了。他真的挺优秀的。是啊。好，现在我宣布，《深海之恋》的剧本创作按李子欣的来，但是负责人还是高萌。李子欣协助高萌尽快完成剧本工作。姑姑，我想知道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让你负责《深海之恋》这个项目是吗？我真的做了很多努力和准备。你已经证明自己是一个好编剧，但是仅仅这样就够了吗？林志阴险狠毒，现在又掌握2家公司的主控权，你作为新人，很可能会被他踢出项目。要打垮他，你需要最好的项目和最好的制片团队，这些我都可以替你安排。但是驾驭这一切的前提，闭关密寻1年，能做到吗？我可以。姑姑，你这个状态让我很担心。对不起，姑姑。你是因为他吗？余生他要走了，但是我有一点舍不得他。希儿，我知道余生是个好孩子，他对你
是真的好。姑姑，你知道吗？我从小就在爸爸和奶奶的保护下长大，后来就和灵芝在一起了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是别人的附属品啊。我直到遇见余生，我才第一次觉得自己被需要、被信任、被依赖。我舍不得他们。相信我，记住我说的话。如果两颗心彼此一直牵挂，那无论多远，无论时间多久，总有一天会重逢。你为什么不骂我？姑姑是过来人，看得起，但你要分得清。你只有做成李子欣，才能做回安心啊，对吗？好了，收拾下情绪。今天是中秋，我把余生叫来。您找我啊？吃月饼了吗？没有呢。中秋节，一家人都要齐齐整整的赏月、吃月饼。子欣呢？她忙完了吗？余生，你跟子欣到底是怎么认识的？她救过我，所以我想陪在她身边，帮助她。他的对手很强大，你多少也知道一些吧？是，但我不怕，我会尽全力保护子欣。但你现在一无所有，你的权利又有什么意义呢？只有足够强大，才有资格成为子欣的队友。我明白。去吧，他在上面。子欣，这段时间，谢谢你陪我。这段时间和你相处的每一个瞬间，我都会记在心里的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现在该把属于你的东西还给你了。我想陪着你，靠在沙滩撑伞的躺椅，拍岸的回忆，捎来紫色珊瑚的问句。你为何那么美丽，害我傻傻愣在原地看你，只是看着你。
那些火花四射的剧情，纵情哪有伏笔？想穿越海啸的人鱼，就在风浪里追寻你踪迹。雨下在不见底的海域，雨下一颗着了你的心，是毫无犹豫，生命中注定。你的余生我不缺席，雨下在蔚蓝色的海域，雨下我已难舍的风景，澎湃或寂静，相伴的远行，在脑海的你我点，只有你。你至于吗？从李子欣那回来之后，你已经睡了3天3夜了。你要是不想走，可以直说。你不用摆脸色给我看。公主，我的能量晶刚拿回来，需要调整时间，真的很需要休息。你为他付出了那么多，那个李子欣知道吗？公主，人有的时候做一件事，是不求别人知道，也不求回报的。可是你别忘了你的身份。你不是一个人，你是一条鱼。其实人和鱼也没有太大分别，我们都有喜怒哀乐，都想好好的生活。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有没有想过，那些地球人如果知道你的真实身份，会怎么对你啊？他们会把你当成怪物关起来的。我知道，我也遇到过坏人，但是子欣她不一样。你真是没救了。你去哪里？还能去哪？当然是去找吃的，总不能指望你这么一个抠门、虚弱、为了个人类五迷三道的同类吧？对不起，是我没有照顾到你的感受。那我现在可以进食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些都是我刚交的朋友，不可以吃。我才不吃这个小破鱼呢，还不够CF呢，小气。站住！后悔啦？可以吃啦？我的意思是，海里边的也不能吃。李宁携他最新作品《他回来了》正式复出。李宁出品必属精品的盛名，加上他闭关多年后的复出，引起了全民的关注。而他回来了，也是他首位徒弟李子欣的首秀。哎呀，有什么可查的？一看就是拍马屁上了。我倒不这么认为。他一个新人，能够拜李宁为师，肯定不简单。老板，这是华宁影视的项目书，真的要投吗？这个人的，以后他的所有项目，我都投。咱们什么时候沦落到追着别人的项目投了？他不一样。他难道就是你之前那个小青梅？那我就要问你了，我叫你查一个人，你跟我查了1年，还什么都没有查到。老板，我已经查过他和安心儿的关系了，是真的查不到。那越是这样，我越是要会会他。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姑姑，我一定不负你所望。开弓没有回头箭，
李子欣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这一次主动权在我手里，方向由我自己把握，我一定不会再重蹈覆辙。放这儿可以，可以。您好，这边请。刘总，姐，他们已经到了。从分公司回来了。有机会合作啊。林总，叶总，好久不见啊，搞得不错。是，夏小姐越来越漂亮了啊。今天您和夏拉小姐能过来，我们这儿也是蓬荜生辉啊。大家好，我们的项目推介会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咱们先过去吧。李明老师回来了，带着华纳影视最新头部作品《他回来了》正式回归。这是林老师复出后的第一个作品，由他的关门弟子李子欣作为项目制片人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掌声有请李子欣为大家做项目介绍，有请。阵仗还挺大。各位好，我是李子欣。首先感谢各位的莅临。接下来由我给大家介绍一下今天的推介项目。他回来了。孩子大了，也应该独当一面了。他可跟一般孩子不一样啊！他表面面对的是春光明媚，实则波涛汹涌的洋流。我们帮他也只能到此为止了，以后就看他的造化了。毕竟，先保密吧。谢谢大家。林总，咱们这边聊。你的项目不错，我投了。这么爽快？你一年好不容易做一个项目，那我可得抓紧。其实我觉得你可以回去商量一下再。我的公司我说了算。那我先去招呼其他人。OK， 请便。你好，李小姐。你好。这是我的名片。你好，这是我的。谢谢。你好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好，谢谢。这个呢，还是要叶总多费钱。那我去跟佑明聊聊啊。您好，我是李子欣，想必您就是轻易畅想的林总吧？我常听我师傅提起，说您一表人才，年轻有为。子欣老师幸会。林志，这位是你女朋友吧？这是我的合作伙伴，演员夏拉。像林总这么优秀的男人，得要多优秀的女人才能配得上啊？您的女朋友一定很漂亮。他女朋友都死了1年多了，长什么样子，说出来吓死你。夏拉，如果您对项目感兴趣，随时联系我。好的，这个项目我很感兴趣，那我们之后联系。刚刚为什么不承认我是你女朋友？现在还不是时候，商战刚死没多久，如果让外面爆出了你跟我搞在一起，这舆论会怎么想？
公司谁不知道啊？就说我们日久生情不就行了？好了，别任性了。我任性，我不任性，狐狸精都勾得上门啊！你看他刚才说的什么话？随时联系，随时。之前不也经常是这种场合，也没见你这么大反应啊。这个女人不一样，我一看到她就有一种天然的反感。林总，知道我为什么要靠近他吗？为什么？我要通过他进入他回来了这个项目，之后和李宁进行长期的合作。我们需要爆款，他们需要资金，这不刚刚好？那你找易然不就行了？李宁的公司和项目不都由他负责吗？这个倒不是，这是他们明年公司最大的重点项目，由李子欣全权负责。这个女人还真不简单。你看看在场的这些人，有哪个是简单的？那你除了工作，不准随便和他联系。好，都听你的。林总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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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久不见啊！干妈，姑姑，妈，怎么样？鱼已经上钩了，我想他明天就会联系我。林志这边也跟我说了，他们早就想跟咱们公司合作了，这次巴不得上这条船呢。不要轻易答应让他进来。他这样的人，越是容易得到，就越不容易珍惜。哦，对了，纪梵一这边早就跟我说了，这次的项目他们要投大头。他来真的呀？他把意向书都给咱们法务了，就等咱们签字了。怎么，你不想啊？这季家可是涉猎很多行业的，凡是季家参与投入的，每个项目个个都是爆款。我不是不愿意他投项目，但纪梵一这个人吧，真的奇奇怪怪的，我说不上来。我们不一定能拉拢他。不用刻意拉拢，让季家投大头，就能更好的压制林志。知道了，走吧。这么早就开始选演员吗？我们投资不是还没定吗？合同你不用担心，今天早晨我这边已经开始过合同了。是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季总，没事，我们也刚到，坐。季总这么忙的人，还有空来亲自挑演员？这个项目呢，我亲自从头跟到尾，所以接下来还请李老师多多关照。哎，季总，坐。好，来吧。这位是国内知名偶像团队U4的队长李李，这是他的资料。他来竞选的是我们的男1号。李李，能试个戏吗？李李他不是戏，不是戏过来干嘛？是我们吗？没关系，刘哥，那我去准备一下。好，好，我给你拿剧本。这个李李确实人气还挺高的。那何止是高啊，他在娱乐圈流量那可是半壁江山呢。谢谢大家。
看来他不愿意实习是有原因的。辛苦了，你回去等消息就可以了。大家如果觉得不满意的话，我还可以再调整。刚刚是比较偏舞台剧的研发，所以情绪会比较暗。那还要再当一个吗？当就当吧。你让别人当一个，我去当秀姐。当吧当吧，反正来都来了。其实够了，刚刚的已经够了，让丽丽回去等消息就好。谢谢啊。想回去吧。这个脾气不太好啊，现在都流量为王了吗？演技这个东西吧，是可以打磨的，但流量不是每个人都有的。下面这几位是天鹅计划选送上来的前几名的选手，个个都是经过了1年的培训，几位可以先看一下，然后我去叫人。等等，哎，萌了姐。这位是这次选拔的第1名，是咱们公司之前的经纪人亲自培养的，也是咱们华宁影视旗下子公司的艺人。他在哪？隔壁休息室。想念你，炽热的内心，你问候时的语气，不经意却像真心。听见你温柔的声音，你唱我爱的歌曲，你才会更动听。我想陪着你，靠在沙滩撑伞的躺椅，拍岸的回忆，捎来紫色珊瑚的问句。你为何那么美丽，害我傻傻愣在原地看你，只是看着你。我要离开你，免得坠入爱的漩涡里，偏偏又相信那些火花四射的剧情。钟情哪有伏笔，想穿越海啸的人鱼，就在风浪里追寻你踪迹。雨下在不见底的海域，雨下一刻浇了你的心，是毫无犹豫，是命中注定。你的余生我不缺席。雨下在蔚蓝色的海域，雨下我已难舍的风景，澎湃或寂静，相伴的远行，在脑海等你默点。毫无犹豫，是命中注定。你的余生我不缺席。雨下在蔚蓝色的海域，雨下我已难舍的风景，澎湃或寂静，相伴的远行。